自己打吧，不用了，我搜索，我自己搜索算了。烦死了！陆离的喝，妈，好了好了，兄弟们，这就是 Excel 的没学好的后果。看看我，你这个哪个是哪个呀？你这个哪个是？你给我发一大堆数字，75，哪个是支付宝啊？你惹老子生气是吧？惹老子生气是吧？哪个是支付宝？我不能狂怒了，属于是155这个。